谁说是笑眼里开的花，几人无声风雨中飘零的容颜不再鲜红。谁握住女人一双安详的手，情高低路深信。花开你的脸虽无语却深情，花开你的心想法，不知道怎么跟你说。说呗。你还记得那个知青大姐葛红艳吗？记得呀，总给你写信的那个。她每次写信告诉我，希望我能树立远大的革命理想。我想了很久，我觉得呀，要树立远大的革命理想，就要有实际行动。所以，我想离开家，去葛红艳大姐的青年点插队。不行，我不同意。为什么，姐？你对农村熟悉吗？你一点都不熟悉，光凭着一股革命热情就去了能行吗？你不去没人说你思想落后，可你要是去了你再想回来那就是懦夫，是逃兵。我不会退缩的，我不会当懦夫也不会当逃兵。你这话说的一点根据都没有。小时候咱去姥姥家，冬天砍柴火夏天铲地，这苦你都受不了你还想去农村。我劝你还是好好想想，别那么草率就做决定。铁子，你就别给我添乱了，我现在担心的是刚子。哥今天也太激烈了，虽然妈把军装剪了，可是他也不能说那样伤人心的话呀，我听了心里都受不了。刚子是被小鹏叔叔弄得头脑发晕了，我就不明白了，他怎么那么崇拜小鹏叔叔呀？哎呀，坏了。怎么了，姐？你还记不记得刚子说要跟小鹏叔叔揭发小姨的身份？记得呀。那他要是跟小鹏叔叔说了，那我怎么办呀？什么你怎么办？那我就当不成女兵了。现在政审这么严格，他们要是知道了小姨的身份，那我就当不成了。那怎么办？不行，走，快点。去哪儿啊，姐？找刚子去，快点。那你为什么要到苇塘去烧纸呢？现在批封建四旧批那么厉害，谁敢在自己家门口烧纸啊？再有啊，就是多贺那天是给我还布票来了，我正好赶上都没吃饭，我就留他在家吃点饭。多贺还做了个菜，酸菜猪肉炖粉条，反正喝了两口酒，也说了不少心里话。当时我是心里挺激动的，就喝的有点多。后来我送多贺回来的时候，正好遇见大哥也回来了。嫂子，反正这事儿就是这么个事儿，你也别多想，这事儿和大哥没什么关系。哎呀，你不用解释了，我压根儿就没那么想过。那他是什么人我还不清楚啊？你大哥，他正派，他一点毛病都没有。嫂子不这么想就好。那我来啊，还有一件事儿，想跟两位说。哎呀，客气什么呀？有什么事儿你说。我
我也不知道你们同不同意啊。我想把多鹤娶了。是好事儿啊，嫂子没意见。不过你得问问你大哥，看看你大哥他是什么意见啊。多鹤怎么想？他愿意。多鹤亲口跟我说，他愿意嫁给我。小石啊，按说你老婆死了，多鹤呢乐意嫁给你，我们没什么意见。可是你跟那姓彭的在一起，我对你有看法。你怎么能跟那个王八蛋在一起胡作非为啊？大哥，这你可能对我家的事儿还不太了解。我父亲以前是咱们县最大一家钱庄的老板，解放前也算是风光一时。那搁现在，家庭出身不好，那小鹏他就是抓着我这一点，就逼着我跟他干。我要是不干，他就给我扣一黑五类的帽子。我也是怕挨整，多一事不如少一事吧，那就跟他干呗。哎呀，这也没什么，你这不也是为了保护自己吗？还有就是，我没跟你们说啊，那个小鹏是逼着我揭发多鹤的日本人身份。我那天要去跟大哥说，那大哥把我好一通撅。我当时真挺生气的。正好是多鹤过来了，要不我可能就借着酒劲儿就把这大字报给写了。哎呦我的天哪！你多亏没写，这事儿还亏了多鹤去了。我姑娘春美呀，马上准备选女兵了。这多鹤的日本身份给揭发了，那我姑娘这前程可就给毁了。那你想过没有？你不仅不揭发多鹤，还要跟多鹤结婚。那姓彭的能放过你吗？管不了那么多了，反正我是豁出去了。就算是他能把我打成黑五类，我也认了。不是不死人吗？只要是我能和多鹤在一起，只要天不塌地不陷，只要不掉脑袋，我全认了。我们家多鹤没看错人呢。姓彭的想糟蹋多鹤，被我碰见了，他没得逞，我揍了他一顿，让他写了一份认罪书。这么多年他一直躲着我，怕我，就是因为他的把柄在我手里攥着。这个我知道，多鹤跟我说过。这个你拿着吧，那个姓彭的要敢整你，你就把他拿出来，让他看见这个东西他就老实了。这还是你拿着吧，万一姓彭的整你呢？他整我什么呀？
我家根正苗红，我哥哥是革命烈士，我又是党员，又是劳模，他整不了我。拿着吧。十，拿着吧。我吃这鸡太多。哎，同志，我跟您打听个人。谁呀？钢厂的彭干事彭瑞祥。哦，他这两天没来。啊，没来？他不是在这集训吗？他去交流工作经验去了。他去什么地方交流经验？嗯，是那个哦，渤海市。渤海市，那他什么时候回来呀？不知道。那您知道他去渤海市什么地方吗？什么单位？钢铁厂啊，对口单位交流嘛。哦，是渤海市的钢铁厂。哦，行，谢谢您，同志。哎，不客气。我去党校问了那些集训的人了，说那个姓彭的呀去外地出差了。喝点水。那刚子也不能上外地去找他呀。他兜里没钱，他上哪儿找去？慢点，慢点。哎呀，你说这孩子能去哪儿呢？你说呀。哎呀。哎呀妈！哎呀，走着呗。啊，学校我们都去了，问了好多人，都说没看见。我们还问了不少他的朋友，都不知道他去哪儿了。怎么能不知道呢？啊啊！你说这都没看见，这孩子哪儿去了？他能不能出什么事儿啊？他那精神头，他能出什么事儿啊？就是，我都担心死了，我担心他真把小姨给揭发了，那我咋整啊？那我这前途不都得给毁了呀？我打断他的腿，他敢他？爸，我哥他能这么干吗？那个小兔崽子，他什么事儿干不出来啊？就是，行了，都怨你呀。都怨我？怎么不怨你呀？你要是不打他，那孩子能跑啊？我为什么打他？你为什么打？你说，那不都是因为他冲你魂吗？跟我犯浑怎么了？犯浑你就打他呀！我告诉你，我不愿意说你，你今天心里不痛快，你就是因为他小姨要嫁给小石了，你知不知道？不因为这个事儿，你能跟我发这么大火啊？你有那本事，你把他留住，你嫌我多余，我走，我回我娘家。哎，二环。上哪去了？我刚才到你上班的地方也没找着你，怎么了？没事，我们找个地方说话吧。那上我家去吧。
这事儿我跟他们已经说过了，他们怎么还吵架？是不是那张俭舍不得你，让小黄看见了，就跟他又吵又闹的？朵花，你是不是也有点舍不得离开？不，我没有舍不得，我现在只想快一点离开。咱们结婚吧，明天就结，行不行？明天恐怕不行，因为桂云死了三年了，我都没跟大家说，他们都以为我在乡下还有个媳妇呢，所以我得先回乡下一趟，开张死亡证明，证明我媳妇死了，也还得证明我是单身才行。那你就快点回去，今天晚上就走，可以吗？我是打算今天晚上走的，我刚才要去找你，就是这个事儿。我可以和你一起走吗？这个恐怕不太方便，因为我还得回桂云家一趟，那让他父母看见我带一个女人回去，那心里他会不舒服。我想问你一个问题。你说。我是日本人，你和我结婚，不怕我会给你添麻烦吗？日本人怎么了？你又不是特务，你又不是反动派，你在我眼里就是一个普普通通的女人，你就是一个我爱着的女人。我已经跟那个张家两口子说好了，只要是天不塌地不陷，不掉脑袋，我就非娶你不可。谢谢。谢谢。谢谢。咱们就结婚，好吧？谢谢，谢谢，谢谢。慢点啊！哎呀，这么晚了，你们娘三个找到地儿来。够辛苦的了，王叔伯，真不好意思，给你添麻烦了啊。麻烦个啥呀？你们不来，我也不能睡觉啊，我得值班啊。王叔伯，你值班还得一夜不睡觉呀？那还敢睡呀？你看这一大片围的地，要是有坏人点把火，那损失可就大喽。乔叔叔，你责任可够重的了。可不是嘛，这活啊，责任大着呢。来，外面天冷，快进屋暖和暖和。谢谢啊。哎呀，太姨呀，来，赶快坐下，别搁这站着，坐下暖和暖和。哎，乔叔，我来。哎，让铁子帮你干吧，乔师傅。坐坐。哎哎，哎，太姨呀。哎，你们家刚子啥时候从家里出去的？中午就出去了，这不该找的地方我们都找遍了，他没找着啊。这不，铁子就忽然想起来了，说刚子跟你儿子是好朋友，没事啊，愿意到你这儿来玩。有的时候还说在你这儿住一晚，这不我就琢磨着，这孩子肯定又跑你这儿来了，所以我们就找来了。今天呢，我倒没看见刚子，或许和我们家志军在一块儿。每回我夜里值班啊，志军都会来陪我。要是他们俩在一块儿啊，一会儿刚子准能来。
那要这么说就是了，乔师傅啊，我这儿子从家里出去，他没地方去。你看你这帐篷里又挺暖和，又有被子，你又对他好，又跟您儿子是好朋友，他不上这儿来能上哪儿呢？那你们就踏踏实实在这等着吧。行，乔师傅，那我们可就在这等了。您忙您的吧，别耽误您事儿。啊，那好那好，我正要去巡逻呢。哎，你们坐着等会儿。哎，我这有瓜子儿，铁子，拿瓜子给你妈嗑瓜子儿啊。别客气，乔师傅。妈，姐，吃瓜子儿。妈，吃瓜子儿。这刚子心真狠呐，说走就走。妈，你说刚子心狠，你心不狠呀？谁让你不听我话了？我不让你们穿，你们非穿，我能不生气呀？不就一套军装吗？你犯得上那么生气？犯得上。妈，我说你别不爱听，我看你啊，不是跟我们置气，你是在跟小姨置气。从小到大，我一直有个感觉，只要小姨对我们好，或者我们对小姨好，你总生气。这回买军装要不是小姨帮买，你也不会这么生气。咱们家的事儿啊，我真是搞不明白了。你和我爸还有小姨，你们到底咋回事呀？为什么总是憋着一股劲儿？你挖药材的，刨根问底儿的。一个小孩家，该让你知道的你就知道了，不该知道你问什么？脑袋里想什么呢？妈，小姨到底是不是日本人？不是。其实你不告诉我们，我们心里也有数。小姨她是日本人，可我就不明白了，小姨是日本人，为什么住在咱家呀？你、我小姨、我爸，到底什么关系？他为什么一直要隐瞒自己身份呢？你瞎说，再瞎说！我告诉你啊，从现在开始，咱们家立个规矩，从今天开始，你们谁也不许再提小姨的事儿。谁要是敢再提的话，我就拿根针把他嘴给缝上。不信你就试试。妈，你有点不讲理了。我就不讲理了。妈，我们都不是小孩了。就算你能缝住我们的嘴，你能缝住我们的脑子吗？姐说的这事儿，我们能不想吗？咱们家这关系这么复杂，搞得我心里七上八下。我心里还七上八下的呢。呀。呀。怎么了吗？呀，怎么了吗？呀呀呀！我才想起来，咱们出来的时候，那炉子上我煮了一锅高粱米饭，这么长时间是不是漏了？没事，妈，你别着急，我小姨不是要回去了吗？还有我爸呢。你爸去找你小姨了，你小姨上你小石叔叔那儿了，他要不回去可就坏了。妈，要不你和姐在这儿等着，我先回去。你等会儿，你敢走吗？我怎么不敢走？我一个大男人，谁还能把我姐走呀？拿着。不用，鼠弟，你和姐留着用吧。外面月光挺亮的，我走了。儿子，儿子，儿子，你路上小心点儿，千万别摔着啊！回来了。啊，回来了。他们没回来吗？没有。以后你不要再给我换鞋了，让人看见了会更怀疑你的身份的。以后是不能给你换鞋了，
这恐怕是最后一次。你明天要走？今天晚上就走。今天晚上？小石回老家去开证明了，他把钥匙留给了我，我今天晚上就搬过去。刚子找到了吗？没有，我估计他去找姓彭的了。孩子不会有事吧？不会有事。小石回家开什么证明？他的妻子去世三年了，一直都没有人知道。他去开个死亡证明，证明他是独身。回来以后，我们就结婚了。小石是个好人，这段时间我错怪他。如果小环不这么折腾，你是不是不会这么快离开这个家？十年前我就打算嫁给他了，可那时候我们没有缘分，现在缘分了。那你一点儿也不留恋这个家吗？我怎么会不留恋呢？毕竟我们在一起生活了20多年，这20多年来，你也好，姐姐也好，对我像亲人一样，还有那三个孩子。请求，你能送我一样东西吗？什么东西？我想要张全家福照片，就是挂在墙角的那一张。时间过得太快了，转眼间他们都那么大了。你看照片上，他们还那么小。要是永远都长不大，该多好！二和
我的心就像在太阳底下照着，很舒服，很温暖。每天看见这些活蹦乱跳的孩子，我就会想到，这是我和多赫的孩子。每天听见你说话时，听见你的脚步声。 我心里就踏实，所以这个家对我很有吸引力。每天下班回来，我就着急的往家赶，只要能看见你，看见你蹲在那里给我解鞋带、谈医生。 感觉到我的生活很幸福，很幸福。小石是个好人，你嫁给他，我还是很难过的。我的心。 就像撕碎了一样，会疼一辈子，一直疼到死。别说了，别说了，别说了，我也不舍得。你让我在这个世界上留下了三条生命。 怎么舍得离开你呢？但是我不可以，不可以的。就像我这辈子做不了母亲一样，这是我的命。姐姐也很可怜，我走了以后。 你一定要好好对姐姐，这个家只有我走了，才会安宁，才会有快乐。所以你原谅我，我一定要走。
海市钢厂招待所。别敲了，别敲了。阿姨，你看你这孩子敲啥呀？半夜三更的，人家都睡着了，你弄醒了。你住宿啊？我们这儿没地儿了，你上别地儿去吧。哎，不不不，阿姨，我不住宿，我找人。你找谁啊？我找千钢钢厂来的彭瑞祥。彭瑞祥，有这么个人？怎么有事儿啊？啊，有事儿，特别急的事儿。怎么，他家出事儿了？啊，对对对对，他家出事儿了，他家出事儿了。哦，那行，我领你找去。好，好，好，好。谁呀？彭同志，这么晚了有事吗？彭同志，有人找。啊，谁找我？季小同志找你。彭叔叔，张刚，你怎么来了？彭同志，他说你们家出事儿了。啊，彭叔叔啊，那谢谢。啊，不客气。来，快进来。你这是怎么了？来来，坐坐坐。大老远的跑这儿来，是不是出什么事儿了？我妈把我军装剪了，还有我爸还打我，我现在再也不想回这个家了。这个张健真够了混蛋，他为什么打你？他不让我跟你接触，说我跟你接触就把我腿打断。我现在没有家了，没有亲人了，以后你就是我最亲的人。好了，孩子，你说的对，我就是你的亲人，以后你就听我的话，听我的话没错的。我以后就听您的话。你看看你这样子，快去洗洗吧，快。好。小组赶集。向前看，看看哪个是个姑娘？从今天开始，那个，将进入封闭第二排那个集训期间，是不是成片？怎么能就是咱闺女吗？今天的新兵有不服从都来了，现在给你们五分钟的时间，过去跟他们道个别，之后我们将进入正式的封闭集训，起走。军装好不好看？好看，好看，真好看。啊，妈，我们集训三天以后吧，就知道定人了啊。如果定我了呀，跟你们见面的机会可就少了。哎呀，妈不怕，只要我姑娘能当上兵啊，走三年两年的，妈都高兴啊。姑娘啊，只要你能当上女兵，那爸妈多体面呢，是吧？闺女啊，在部队啊，要听首长的话。啊，守纪律，这个眼睛啊要有眼力劲儿啊，看见能干的活就干，对，啊，多干，好好表现，争取能走上，对不对？咱姑娘一点问题没有，就凭咱姑娘脸蛋长得也好看，身材也好看，能有问题吗？像我呀？什么像你呀？姑娘，你长得像谁呀？像妈，对。像妈姑娘啊，妈都偷着看了，就那些女兵啊，没有一个长得有你好看的。你说这上部队是当文艺兵，这身材不好看，脸蛋不好看，还上部队当什么女兵啊？那也不是上部队去喂猪呢，是吧？妈，你别这么说，人家长得都还行。不行，就我姑娘好看，他们没我姑娘好看。哎，那谁呢？铁子呢？铁子怎么还没到？是啊，爸妈，你别找了，铁子来不了了。来不了了？怎么能来不了呢？他早上到我这儿来看我，给你们留了封信，让我转交给你们。信？这什么意思啊？全体集合！妈，爸，我得去集合了。妈，你们回去好好看，一看就明白了啊。好，我走了。哎，你自己好好训练啊，别想妈妈，别想爸爸啊。妈，你好好看，千万别担心啊。知道了，走了啊，走了。好嘞，快点。向右看齐，向前看，全体向右转，齐步走。
我走了，我要去葛红艳大姐的青年点。这个想法不是今天才有的，很长时间以来我就想过要去那里，只不过没有下定决心。尽管我走得很突然很匆忙，但是我还是决定要走。最近家里发生了很多事情，让我很痛苦。哥被爸打跑了，爸和妈吵起来，没完没了，互相埋怨，互相指责。我真的搞不清楚这里的是是非非。妈，昨天夜里我好像做了一个噩梦，在梦境里我看到了让我震惊的一幕。我无法面对梦中的人，所以我只好选择离开。让我去实现我久已渴望的理想吧。革命青年志在远方。再见了，爸妈，请转达我对小姨的问候，我祝她幸福。想。